家好，我是南柯。自从净创烫全面开花，四八好像真的有点火了。做女团，子杰也是认真的。这两天总选落幕了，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盘点一下，这半年八人又在哪些节目里刷脸了，看看子杰又多出了哪些饺子钱。也不局限于上星节目，差不多的我都会看着盘点一下。首先是万流之源净创，这两档节目成为了今年四八的流量入口。八八其实也很努力配合了，硬照拍了好多套小综艺，一直配套到和妹淘汰回来。冲着这份努力，我一个月没骂四八。镜里徐佳琪最终以第三名成功出道，出道后随 The Night 全员在湖南卫视618晚会舞台首秀了两首歌 It's OK 和烈。7月26日随团参与的东方卫视极限挑战第12期节目播出，之前孙瑞和部分和妹也参与了极限挑战第10期。我们百灵鸟在外面可是很做作的，普通话说的可好了。好，给你们一个反击的机会。好，如果你们能认出这个女孩，就给你们这条线索。这一期还是在剧场里取景的。番茄台之前和何闹掰过，但是现在何居然又上东方的节目了，也算是某种活久见了吧。徐佳琪还参与了芒果的奇妙小森林第8期第9期，8月3日参与了芒果新综小巨人运动会的录制，也期待成片啦。赵月创造营2020第二名出道，出道后8月2日随团硬糖少女303参加了腾讯视频年度发布会。同场中林思义以服饰双娇传出席，鞠婧祎以木南之剧组名义出席。8月6日参与超新星全运会的射箭和武术项目。8月8日，赵月随团参与浙江卫视《青春环游记》。SH48的小分队333Zs 最近正在进行第5次的回归。734和鞠婧祎、李艺彤一同出席了7月19日的东方风云榜。333Zs 带来了五集回归序曲《You Know》。鞠婧祎带来了《平凡和伟大》以及新歌《古话》的首秀。若说成为十里桃花落下，红尘停留在纸上，开的思念被融化。李艺彤带来了歌曲《下次旅行》。8月2日 ，333Zs 举行了回归 showcase， 并首次披露了由许杨玉卓作词作曲的《沙漏》。在8月15日的第7届总决选上，733带来了 The Shadow 的首场演出。但是腾讯视频的直播乱切，我都没看到他们表演。今年咪咕的直播终于不用嘲笑了，全靠同行衬托。戴萌今年作为主持人参与了排名发布的全过程，亲眼见证了一个时代的落幕。以后一二期生都要面对河外的世界了，希望他们越来越好。接下来是炙热的我们，炙热这个节目不走寻常路，团王的归属真是出乎意料，决赛炒粉都高兴疯了，都在感谢何的五票投给了彩虹合唱团。炙热组输出了不少精彩的舞台，也在大舞台上展现了四八特质，打破了许多人固有的刻板印象。12位常驻小偶像和4位飞行小偶像都辛苦了，咱们舞台总监马老师也辛苦了，要负责编排还要跟录制，马老师一个人就是千军万马。爱马仕集合。去了炙热的吴哲涵最近也在东方卫视的一席之地当中简短出演了。钱佩婷去江苏卫视我们签约吧溜了一圈，这是个选带货主播的节目，偶像有约在身，显然不可能签约当主播，所以也就很城市化的淘汰了。但是钱佩婷确实挺有带货潜质的嘛。 BJ48 最近过得有点惨，总决选上苏珊珊说剧场快开门了，北八一定要苟住啊。有一个蛮长时间之前的综艺滴滴滴大挑战被引进腾讯视频了，再放送一次，希望能给段奕璇吸点粉。严明君自己报名了《这就是街舞》第3季，当时君姑进浙街400强的时候，我又感受到了合魂，感受到了全团合粉鼎力相助的感动。但是遗憾的是在节目中没有获得毛巾，算是一轮游了。这次总决选上有很多人知道了严明君的表姐是海璐，真娱乐是个圈。 JNZ48 这边每周一晚广东综艺频道会播出义卖相城特别版《星梦学院》，节目与 SN Hello 有点类似，每期去9位学员，成员互动玩游戏唱歌跳舞，区别就是舞台高大上了许多，毕竟是上星综艺嘛。说完了团里的，再说说女团外的。无人在意的角落里，王子甲参与了腾讯视频认真的嘎嘎们。王子甲不是王子杰的妹妹，也不是王子杰的闺女，因为王子甲姓王，而王子杰姓王子，对于我们平时说的子杰殿下也是没有错的。
王子甲是武汉大学的，毕业之后签约在四八传媒影视部，之前主持过一个河内综艺，认真的嘎嘎们算是选搞笑艺人的，但是真的尬呀，一期中只有20%能让我笑出来，其中一半的笑点还在导师身上。贺峻雄也参与了一档鹅的节目《明日之子4》，作为该节目赛前热门选手，贺峻雄因为初舞台得了3分拒绝组队，利用赛制把自己淘汰了，所以只出演了一期。李一桐除了上面说到的东方风云榜，他也出席了超新星全运会，并参与了射箭项目和团体跳绳项目。李一桐出演的《木白手》7月18日大结局，他饰演的女二容素可能是全剧唯一一个认真搞事业的女人。他和林思义共同出演的《浮世双骄传》仍然待播中。李一桐独立以后的行程好像没有特别多，之前工作室的 staff 还曾经割了他的拍摄，这工作室是假的吧？但还是希望四八能够好好规划，让有趣的他被更多人知道吧。最后就是鞠婧祎了，目前新剧《漂亮书生》正在爱奇艺热播，小鞠的演技还是挺灵的，推荐大家去看一下。鞠婧祎主演，许佳琪等几位和妹参演的《如意芳菲》待播中，之前鞠婧祎还拍摄了金鹰奖的宣传片。综艺方面，《青春环游记》3期，《我要这样生活》2期，《朋友请听好》2期，还参与了央视6一特别节目和湖南卫视54晚会的表演。这段时间小鞠热搜上的很频繁，每次都不是什么好事。那段吃面吃米线的采访，一年前采访中的一小段精准上热搜，还真是非常自然呢。确实他笑点是长在地上，说他无聊尴尬也没什么，但是一些恶毒用词和骂人全家的，你有事儿吗？一上热搜又是一场恶意的狂欢。鞠婧祎应该接受善意的批评、指正、评论，但是他现在抠个手都会骂几百条，也有很多人因为他慢热、害羞、秘制笑点就人身攻击和网暴。我也算是比流言蜚语先认识他，在团的时候他是综合实力很强的正统偶像，独立之后他是兢兢业业的歌手演员。他歌舞实力差吗？洪昭愿、探云熙等舞台出圈，表现优秀，全开麦也很少拉胯。他演技差吗？《云熙传》2018年爱奇艺年度 Top 2播放量45亿，20年上新湖南卫视全国网域单集最高收视1.41%。所以我想给各位爱鞠说两句网上看来的话，不要让除鞠婧祎以外的任何事物消磨爱意，顾好你自己这个份。鞠婧祎值得喜欢，喜欢她也不丢人，我支持为她战斗，但是要保护好自己的身心健康，而且经历了这样的恶意，记得要做一个温柔的人。当然如果你实在太累就逃避吧，鞠婧祎有新歌新剧，听一下看一下就好了。在这方面逃避不可耻，有时候也有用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，我是南柯十七梦蛙的小裁缝，以后也一起和我玩吧。